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陈老师。那么本期视频咱们是带来密营盛宴。那么这个车的话是一辆白嫖车，很久之前的，以前的话是个人道具赛神车了这个车，但是现在因为变态车太多了，这个车的话基本上就没人玩。但是由于小飞机的出现，让这个车又火了一把。我这一期视频呢，特地给这个人物全部弄成这个绿色，会比较搭一点。那这场比赛是有个足球啊，它有几率会放大魔王啊，因为让我一定那个弄到小飞机匹配，有的时候匹配不到，是吧？那没办法。看一下这里的话，咱们可以走一下近道。那这个车的话还能防百分百防这个地雷、香蕉皮和雪地雷，所以宝藏矿车放的雷对它一点用都没有，没用的。然后的话，而且这个车啦，其实不论跑跑官方怎么去出这个变态车，这个车只要因为它能获得白能白票到天使，对吧？在个人道具赛中能除了飞碟不能解，其他的话就直接是无敌的啊。所以说这个车的话，无论怎么样。这个恶心的车再出，那这个车始终还是，我个人觉得还是对于白嫖党来说还是很不错的啊。之前的话我就是靠这个车去上分的，在陈老师我没有充钱之前。这里的话呢，咱们直接把天使用掉了啊，因为我不想被这个蚊子打了，我这里留个磁铁。因为我是怎么想的呢，我是这么想的，对吧？因为这个有足球他肯定有会放大魔王啊，包括其他人，你们放大魔王能白嫖到天使，我没必要就一直留着，我只留个磁铁等下偷鸡就可以了。这个车没什么进攻性的，就是留个天使到最后嘛，对吧？然后有这个磁铁，咱们就更好了。这里的话呢，咱们这个氮气往前冲，看一下，手里有个护盾，目前的话我是第一，这个蝶姐正好解掉这个飞碟。这里的话呢，这个是徽章啊，徽章守住了这个导弹。这里咱们走远道也可以啊，问题不大的，因为不领跑。对吧？因为手里我暂时没有天使，这里的话呢，咱们手中掐个磁铁，不要急，看一下这个磁铁，先用掉一个，用掉其中一个啊。这个足球的话，你倒放大魔王呀，给我放呀，这时候你放个大魔王多好。那目前我觉得我有点慌，我可能拿不了第一，哎呀，被五十导弹，看一下，但是第二段爆炸，后面的人都得一起死。这里突然，这时候来了一个大魔王，哎呦，我的天哪，看往前冲，非常漂亮。这个来的太晚了，这个大魔王，你可提前搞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大魔王来的真的是，那这一把其实还是有很大的运气成分在，其实不是了，运气成分，这场比赛白嫖车比较多啊，大家白嫖车比较多是吧？所以说让我这个钻了个空子啊，其实只能还是说陈老师实力太强了啊。行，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了，各位拜拜。